嗨，大家好，我今天又来到了虹桥区的三条石历史博物馆。今天您就随着我镜头，咱们再重看一下这座博物馆。一座非常有纪念意义的博物馆。这里就是博物馆的入口。这里也是每逢周一闭馆。平时是周二到周日可以参观，上午是9点半到11点半，下午是2点到4点。这里以前也是福聚星机器厂的旧址。这整个展馆是分为两部分，一进门这里是三条石地区铸铁机器制造业的变迁史陈列，第二部分就是福聚星机器厂旧址的复原陈列。咱们一进来就是第一部分的展厅，这里天津虹桥区三条石历史博物馆，这个是当初李鸿章铺的，妥妥的文物啊，这是，上方有一行小字，可以凑近来看一下。这座三条石历史博物馆位于虹桥区的博物馆大街5号，建于1959年，是59年的9月27号正式对外开放的。这里的原址是聂士成祠堂，聂公祠。聂士成是安徽合肥北乡人，晚清名将，先后参与过剿灭捻军的战争，对外参与过中法战争、甲午战争，庚子事变之后在天津保卫战之中中炮身亡。阵亡之后，清廷追封他为太子少保，谥号是忠节。但是由于跟这个博物馆的主题不相符，所以一直没有展出。不过那座修于1905年的聂士成祠堂在1976年地震的时候已经被震毁了。现在原祠堂仅保留下两件物品，就是这座博物馆入口处的那两座石狮子。三条石地区曾经是天津近代机械铸铁业的发祥地。所以我们看到这些展品都是和铸铁还有机械制造相关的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张地图，我用红笔圈出来的这个位置就是三条石的位置，是一个三角形，地理位置是相当的得天独厚的。出了这个小展厅，这里就是福聚星机器厂的复原陈列。现在我们就已经进入了这个厂区的范围。这个公告栏以前是没有的，这是后来又修的吧，去年我来的时候还没有呢。这是厂区的一角，然后这边，这边是主展区的入口。哎，这旁边还有一个厨房，以前这个厨房也是没有标注的，去年我来的时候还没有标注，应该是整修之后重新开放的。这个厨房上面还有一个小的天窗，厨房的内部有一个水缸，一个灶台，从这进去啊。一进来的右手边，这里是后柜房，一般后柜房都是账房先生待的地方。看一下这个老式电灯的按钮，这就是后柜房内部的陈列，沙发、茶几、写字台、柜子、钟，这边还有一张床。在我身后，后柜房的正对面，这里是工人休息的地方，工人睡觉的地方。平时是用这个梯子上去。看上去这个吊楼上面的空间并不大，可以躺下，可以坐着，但是站不起来啊。吊楼下面就是工头休息的地方，有单独的一间房子。这里还贴着厂规，全体同仁反省12要。在后柜房的旁边，对着这个建筑出入口的地方，这里就是仓库。这个仓库当初除了存放工具和原材料，还会囤积一些粮食布匹，以便随着行情的涨落倒卖从中获利。当初工人们都称这里为秘密仓库。现在这里是这个博物馆当初三条石地区生产出来的机器的陈列展厅。三条石地区最早的工业历史可以追溯到1860年前后，在当时出现了第一家手工作坊秦记铁铺。那是当时最早的铸铁手工作坊。到了1900年庚子事变，天津被迫开埠，国外的棉纺织机器输入天津，最开始就是给外国的洋行加工乘坐棉纺织机、棉花打包机还有压花机。最早只是加工零配件，后来才发展到了制作整机，慢慢的一点一点的逐渐形成以铸铁和机器制造为特征的工业街区。到了1937年前后，这块小的三角地带，居然聚集了300多家小工厂，可以说是兴盛一时啊。现在我看的这个福聚星机器厂旧址，砖木结构的厂区，
刚才我们看到了有后柜房、有仓库、有厨房，还有工人休息的地方。一会儿我们还会看到生产车间，还有前柜房，还有锻工棚等等。这是天津市唯一保留完整的旧工厂遗址。这块艺妓玉增祥的牌匾也有些年头了，好多地方那个字体都已经脱落了。好，穿过了这个仓库，前面就是生产车间，这里就是生产车间的入口。里面比较暗啊，我把光调一下。一进来这里是一个钳工工作台，内部安装有钻床、刨床、旋床等加工设备，一共有13台左右。这些生产用的机器典型的反映了上世纪二三十年代的机械工业特征。现在我们看到这个车间里的布局，基本上就是按照老照片和文字记载复原的解放之前的旧貌。看这个龙门刨床下面，这下面还是空的，是有凹槽的。天津旧时工业的痕迹在这里一一呈现。可以说这个三礁石博物馆是一处不可多得的财富，是天津近现代工业发展史最强有力的证据。我注意到在这个车间的最末端的左侧，这里有一处是和前柜房相连的。这扇门是车间通往外面的大门，在这个大门的旁边，我镜头的左手边，这里就是前柜房。这应该是前柜房的后面。这上面还开了一扇后窗。这扇窗户的作用就是为了方便工厂老板随时查看车间的状况，监视工人。设想一下，如果现在您在这个前柜房里头，透过这扇窗户，车间里的状况是一览无余啊。右窗可以看到厨房的情况，以控制工人吃喝拉撒的时间，并且前窗可以看到锻工棚的情况。所以当时的工人们给这个前柜房起了个很形象的名字，叫炮楼柜房。这就是炮楼柜房的内部。前柜房的正对面就是锻工棚。在当时这里也时时刻刻在炮楼柜房的监督之下。当初这个福聚星机器厂的产品主要有刨冰机、榨油机、爆米花机、打稻机等等。在当时这些产品是流销到全国各地，还是一个比较有规模的机器厂。这里再往前走就是这个机器厂的出入口，这还有个牌楼。过了这个牌楼，这里也是一个小院。这个小院不大，在这个小院的右手边就是这个工厂的大门。在这个院落的右侧公告栏的背后，这里还有一口水井，这是当初机器厂的唯一水源。好，这就是今天我介绍的三礁石历史博物馆，天津三礁石工业的遗迹。